MavicAir 2 拥有四种延时摄影模式：自由延时、环绕延时、定向延时、轨迹延时。四种模式对应不同的飞行轨迹和镜头角度变化，满足您在多种场景下的创作要求。拍摄前，建议您构图时前景不要太靠近，这样可以减少画面抖动的情况出现。调整好构图后，进入延时摄影模式。自由延时，点击自由延时，设置拍摄间隔、视频时长以及最大飞行速度。点击屏幕右侧按钮，即可开始拍摄。在自由延时的拍摄过程中，您可以任意控制飞行器的姿态及云台俯仰角度。环绕延时是以拍摄目标为圆心，环绕目标飞行并生成延时画面。点击环绕延时，框选拍摄目标后，设置拍摄间隔、视频时长、环绕飞行速度以及环绕方向。点击屏幕右侧按钮，飞行器将自动测算飞行路径，测算完成后即可开始拍摄。定向延时模式下，锁定航向后，飞行器将以当前机头朝向为航线方向。框选拍摄目标后，点击屏幕右侧按钮，无论机头朝向如何，飞行器将沿着锁定方向直线飞行。若不框选拍摄目标，飞行器将沿着锁定的航向进行直线飞行，拍摄出完美的直线延时作品。在轨迹延时模式下，飞行器可以根据预设好的拍摄场景进行自动飞行并拍摄。点击轨迹延时，将飞行器飞到指定位置，改变飞行器偏航角及云台俯仰角度来添加拍摄场景。点击屏幕右侧按钮，飞行器将自动测算飞行路径并开始拍摄。拍摄结束后，飞行器将自动生成延时视频，您可以点击回放按钮查看生成的视频，并通过右下角的编辑功能进行个性创作。别忘了点击右上角的分享按钮，与朋友一同享受美好时刻。